恒基院深度合作区首个基体电路人才培训基地5月23日在珠海奥大科技研究院揭牌。该基地为企业定制18门专属培训课程，缩短新人上手期，降低人才培训成本。那成了以后，最主要是我们透过大学跟境外的优秀学姐专家都有很好的联系，我们可以帮助 承办一些短期的课程，邀请外国一些特定领域的专家来到恒勤，趁机授课，来解答很多工程师跟企业发展时候遇见的一些技术问题，也可以借助这个平台来交流。未来基地也将通过承办短期课程，邀请大湾区乃至国内外人才到恒勤授课，感受恒勤的活力，希望借此基地培养优秀人才，推动产业发展，吸引更多优秀人才和企业落地恒勤，促进秦澳产学研深度 融合。同一时间，我们在澳门大学也有20多位新品领域的教授，可以在他的其他的工作的时间，在恒勤针对企业的需求，可以定制一些课程，在这里授课，令到更多工程师在短时间之内就能够补充一些最新领域的一个技术，也可以跟增强他跟教授跟澳大的一个互动，令到这个人才交流的平台可更有活力。 从这个人才培养上来讲的话，它一定有一个集中性的培训基地，然后供所有的公司去培养人才，包括这些应届毕业生的这样一些培养的话，这样的话呢，其实也能减轻很多企业的负担，同时呢，会把一些系统性的培训能输入到企业里面去。 活动同期也举办了基体电路领域人才需求对接会，超过20名澳门大学学生以及深河区基体电路企业代表参加，为高校人才和企业搭建了双向选择的精准服务平台。